宫群扯铃教室。直立铃，直升机。这招跟旋转乾坤的招式类似，所以要先把旋转乾坤练会哦。分解动作，前面一样，先做直立铃运3圈的动作，之后开线。左手顶线，让扯铃滑到右边，右手逆时针进身体，这时让扯铃靠近右手的棍子，顺势把扯铃往上带，变成直立铃版的旋转乾坤。回来时把铃跟棍子往下拉，下绕一圈，左手接棍子就回来了。